同学们好，本堂课学习左蹬一根。好，接上式左擦脚。我们拍完左擦脚之后，身法朝向于背侧。好，双手双顺缠向上相合，同时松右胯，左脚向右脚后方插步，两手合于身前中线，眉心额前。坐胯放松下沉，以左脚脚尖为轴，右脚脚后跟为轴，身法螺旋回正。两手随身法螺旋下沉的过程当中，自然放松下落。双逆缠外蓬打开，双顺缠收步相合，掌心朝上，手腕相合。好，继续松沉，双逆缠按掌下落，手腕上提，胸腰折叠，领左膝，团身收步。好，两拳绷拳，螺旋蹬腿，顺势发力，定势放松。好，背后看一下，左擦脚，拍完以后，好，顺势下沉后插步，两手放松相合，坐胯螺旋，转身双逆缠下按外分，转双顺缠收步相合，双逆缠沉胯，按掌放松下沉，领膝上提，胸腰折叠，蹬腿发力，螺旋翻胯，放松。好，这是我们的左蹬一根的身法动作。左蹬一根的动作细节呢，主要放在我们体系蹬腿的地方，但是我们前面几个转换细节呢，也是需要老师们稍微注意一下。我们有很多同学在练习转身的时候，他对于自己身体的把控没有那么平稳，所以大家注意看一下，做一个错误动作的演示。拍完左脚以后，会有很多老师是这样子，通过身体的重心左右摇晃，来让动作进行一个重心转化的运行，这是一个非常明显的错误。我们在练习老架的同时，一定要切记，在螺旋的过程当中去引带两手上升或是下降，因为老架当中经常说过一句话，螺旋上升，螺旋下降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当我们拍完左脚之后，左脚的向后插步，两手的相合，我们想要将重心保留在右腿上，这个时候就不需要先将重心转化到左腿，而是要把当胯放松作为首要前提标准。我们放松了右胯之后，右脚就会慢慢变沉。同样，我们在平常学习的过程里面，是不是一松右胯，右脚整个会变重？那同样的，当我们松胯的过程里，臀部后坐，这个时候你会明显感觉到左脚脚尖和右脚脚跟形成了两个支撑点。我们通过脚尖脚跟坐胯螺旋的方式进行身法转换，这个时候身体的螺旋是非常中正的，就不会出现左右歪斜的一个问题。所以在这儿大家转化的时候，我们要经常去找一找重心是否可以通过螺旋的方式，以脚尖脚跟来进行按原地的身法螺旋，不能光靠歪身子来进行转身，这是一点。那其二，当我们转完身之后，两手相合，这个合手的地方有很多老师合的也是不清晰。拍完左脚，两手相合，有的老师是转过来以后，两手直接下按外分。我们得想想，两手为什么相合？是因为咱们的身法拍完左脚以后先下沉了，所以一个下沉带动两手手腕相合，放松双逆缠按掌，这样子去走，是不是才能体现出来以身带手的一个动作细节？如果我们的手在身法螺旋下沉的时候不相合，那不就成了手的梢节运动了？是不是？不是在以身领手了。所以这个过程大家一定要再详细的切记一下。那最后我们转换完之后呢，左脚的脚尖它还是虚步点在自己的身体左斜前方，
两手放松下沉，身法左螺旋双逆缠外蓬打开，然后通过右胯的松合带动左脚。咱们不能说一拿过来以后直接把左脚拉过来，用合右胯，左脚好像勾了个圆一样，松合右胯，两手顺缠，放松合于身前，保持身法是以当胯螺旋进行带动的就可以了。合到这儿以后，双逆缠放松下沉，这个地方我们不要着急，直接把左脚拿起来。从侧面观察一下，我们是有一个非常明显的合住之后先放松，然后再通过当胯的后折，把膝关节和手通过腰腹的相合团身团到身体当中。很多老师一提腿以后，他为啥蹬腿站不稳？因为他提腿的时候他是这样，他把身体呢通过提膝和收手把身体提到前面了。我们每次都说，不管公开课还是咱们的自己的小课，都在强调，想把腿拿进来，用的一定不是哪的力量，一定不是腿的力量，用的是哪里？用的是腹腔的力量。所以肚子用劲儿的时候，它会形成气敛入脊，提膝内合的动作。所以我们越往上抬，身子应该越往内越往后团收才对，而不是说一抬身子往前它应该是往后。所以这是我们提膝蓄力的过程。因为左蹬一根的蓄力发力，它是让身法团缩成一个球，团缩成一个球，然后顺势蹬腿发力的过程。我们不光有身体的里合外蓬，一个团缩的身法向外蓬出去，收缩舒张，还有什么？还有当胯内螺旋的动作。大家去想一想，为啥我们蹬腿的时候站不稳？因为我们很多同学在蹬的时候，从侧面观察都是这样。你用的整个身法在蹬腿的时候，腿是不产生螺旋的，脚尖直朝上。这个时候太极拳的拧转螺旋劲儿是不是就出不来？这是不对的。所以我们要通过什么？当胯的螺旋蹬腿，在蹬腿的发力过程里找到胯的螺旋里合，右胯的松沉，找到这种状态，这样子我们才能保证你支撑腿是屈膝放松的，然后蹬腿发力的这个腿是螺旋发力的，这样子两腿是不是能保持一个阴阳的平衡？你看阳劲儿在向外蹬转发力，你下边的这个支撑腿在松沉下合，保证你蹬完腿之后它还能稳稳的站到这儿，而不是说一蹬完腿它重心随着蹬腿的力量一块给你带走。所以说我们才能保证身体的中正，并且胯的螺旋还能怎么样？还能给我们加上脚跟的内侧的一个螺旋劲儿。有了螺旋，是不是腿才能像一个钻头一样往里钻？就像咱们学眼手拱拳一样，力量是往里逆缠螺旋钻着进去的。你平平的打拳，没有向前的钻拧劲儿，但你只要把腿和梢节或者是上梢肢体上梢节形成了钻劲儿，这个动作的力就会更透，这是我们需要注意的点。那么最后，两手的这个冲拳发力方式是什么呢？有很多种不同的样式，有直接向两侧去直冲拳的，有向两侧崩拳的。那咱们按照发力的螺旋方式来讲的话，它的这个两拳肯定是崩出来肯定是崩出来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蹬左腿的时候，身法它是既有右胯的松合螺旋，又有左胯的向内松合螺旋，所以身法会有一个中线微微的斜中寓正，身法往右轻轻一倾斜，带动身法螺旋的过程当中，将两手向外崩打出来，鞭打出来，力就这样出来了。所以我们要切记，手不能太硬，你光直着冲拳，它是一个弹簧劲儿。那也就是说，咱们如果像冲拳一样，它就只有这个力了，只有收缩和舒张的力了，就没有螺旋向外的这种鞭踏的力量了。这是咱们的左蹬一根，一定要切记，细节比较多细节比较多，主要还是集中在发力上。大家要勤加练习当胯螺旋和支撑腿的平稳，先能保证我们蹬完一脚之后，稳稳的站到这儿，你才能去聊下式的前趟奥步。好，这是左蹬一根。